在这座城市经营着自己的搅拌车车队。我每天的工作就是起早贪黑，将一车车混凝土运送到各个工地，建设我们的城市。每当一座座高楼拔地而起，我都感到自豪。然而，我渐渐发现，这座钢筋混凝土铸造的城市，环境越来越差，空气越来越脏。混凝土堆砌的高楼并没有让我们看到更远的景色。我们所创造的一切并没有带来更美好的生活，能源稀缺也将阻碍事业前进的步伐。我不想每天呼吸浑浊雾霾的空气，更不想留给孩子一个阴霾的世界。人与自然应该和谐相处，发展与环保应该共存。我是城市的建设者，更是环境的保护者。我爱我的工作，我会继续为这个城市的发展贡献力量，但我更将成为环保的推动者。个人的力量是微薄的，我期待你的加入。践行环保公约，共建美好家园。